朋友你好，我是雪莉，欢迎收看文史大观园。人死了之后啊，有没有办法让他复生呢？释迦牟尼佛竟然说有药。在古印度的沙瓦提城有一个人见人爱的姑娘，叫乔达弥。她呀，善良正直，善解人意，吃苦耐劳，乐于助人，有无私的爱心。她拥有这么多的美德，所以常听到人们称赞这姑娘的美丽藏在心里，而不在外表。这虽然是一句称赞的话，但听起来怎么好像也是在说乔达弥长得不美呀？确实如此，乔达弥的家里很穷，缺吃少穿，生活艰难，所以她的身子骨很瘦弱，脸色很憔悴，被人们叫做憔悴的乔达弥。这让乔达弥有些自卑，而且呢，她也老大不小的了，时不时的会想，有哪个男子愿意娶我这样贫穷而又长相平凡的女子呢？还真有一位英俊深沉的男子被乔达弥这份内在美深深地吸引住了，觉得呀，非得把她娶回家放在身边，人生才舒适美好。这位男子是个富商，见过的漂亮女人多了，他觉得真的过起日子来，还是要心灵温暖美丽的女子陪伴，才能幸福长久。这种男子真是打着灯笼也难找啊。于是乔达弥就像做梦一样嫁给了这个白马王子，这简直就是一个王子与灰姑娘的故事啊。可是呢，结了婚以后的灰姑娘并没有像童话故事里说的一样，从此过上了幸福的生活。她过的呀，简直就是一地的鸡毛，度日如年。并不是她丈夫变了心，而是富有的婆家人个个看不起她，全都对她嗤之以鼻。这种敌意让乔达弥倍感压力，尤其是深爱着她的丈夫被夹在父母与妻子之间，左右为难，这让乔达弥更加的难过了。不过呢，不久以后，乔达弥迎来了人生中另一段幸福时光，她生下了一个可爱的儿子。婆家人看到她为家族带来了一个继承人，简直乐开了花，对她的态度也改变了。这让乔达弥如释重负，幸福的感觉都要从心中溢出来了。她爱儿子超越了一切。在观看我们文史大观园的观众里面啊，应该有不少是家里有小朋友的。雪莉在这里向家长朋友们推荐一个优秀的儿童故事平台，听故事的天使。听故事的天使是希望之声儿童工作室创办的，是为3到12岁的小朋友们准备的。2年当中制作了20多个栏目，有《西游记》、包拯传奇、济公传、尧舜禹、三皇五帝、民间故事、童话故事等等400集的各类传统故事。在听故事的过程中啊，小朋友们可以保持好奇，可以发挥想象，可以体会善良和智慧的力量。每一个小朋友都是天使，好的故事可以更好地陪伴孩子成长，看护好他。听故事的天使秉承干净、传统、经典、温暖的文化理念，就是想在当今价值观不断变化的时候，给家长一个可以信任的儿童故事平台。有家长留言说，我一直在为孩子寻找一个传统的可以信任的故事盒，今天终于找到了。如果您在种类繁多的各种儿童故事产品中还不知道选择和信任什么的话，听故事的天使是一个不错的选择。暑假期间，听故事的天使推出了年度最大的优惠，年度会员原价是99元，现在只需要69元了。有孩子的家长朋友扫2维码和点击描述栏里的链接，就可以去免费试听和订阅了。可是好景不长，幸福很快就幻灭了。有一天，乔达弥还在襁褓中的儿子突然生病了，然后很快就离开了人世。这对乔达弥来说简直就是一个晴天霹雳呀！
看着停止了呼吸的娇儿，乔达米痛苦地发疯。可是他又害怕婆家人再次瞧不起自己，他的脑海中仿佛看见他们在说：“他呀，哪有生儿子的命呀？”而城里的其他人似乎也在议论纷纷，这乔达米一定是做了什么亏心事，才落得如此下场。她甚至担心丈夫会离她而去，另寻佳偶。乔达米胡思乱想着，渐渐地失去了理智。她无法接受孩子已经离世的现实，相信只要给孩子找到一副对症的好药，他就会活过来了。乔达米抱着儿子的尸体离开了家，挨家挨户地寻找。每到一家，他都哀求说：“请给我的孩子一些药吧。”人们总是回答他：“药有什么用啊？孩子已经死了。”可是乔达米不听，继续奔走着，坚信孩子只是生病了。许多人嘲笑起他来：“这个女人疯了吧？”不知过了多久，终于他遇到了一个好心人，建议他去找一位最好的医生。是谁呢？最好的医生就是佛陀。好心人告诉他，佛陀一定知道正确的解药。乔达米急忙向佛陀所在的祇园精舍奔去。当他抱着儿子小小的尸体赶到的时候，佛陀正在那里。乔达米的心里顿时重新燃起了希望，他奔到佛陀面前，急切地恳求：“佛陀，请给我治疗孩子的药吧。”佛陀慈祥地看着他，温和地回答道：“我知道有一种药可以治疗孩子，但是你必须亲自去找。”乔达米追问：“是什么药啊？”佛陀的回答震惊了在场的每一个人。佛陀说：“芥菜籽。”乔达米又问：“我应该去哪里找到这些芥菜籽，并且应该要什么样的呢？”佛陀回答他：“你只需要从那些从没有死过人的家庭中取回一些就可以了。”乔达米仿佛抓到了救命的稻草，他立即进城去找。在第一户人家，他询问是否有芥菜籽可以给他。那家人热情地回答：“有啊。”接着他提出了另一个他以为并不重要的问题：“您家里有没有死过人呢？”对方回答：“当然有。”哦，乔达米顿时失望起来，没有死过人的人家的芥菜籽才有效呢。这家人叹息道：“哪有人家没死过人呐？”乔达米不甘心，在路上奔波着，一家一家的询问，结果每一家的回答都是一样的。有的家庭最近刚失去了亲人，有的则在几年前，有的家庭失去了父亲，有的则是母亲、儿子或女儿。他找遍了整个城市，却始终找不到从来没有死过人的家庭。人们告诉他，死了的人比活着的人还多。渐渐的，乔达米冷静了下来，终于接受了孩子已经离世的现实。到了傍晚，他彻底清醒了，终于意识到并非只有他在承受失去亲人的痛苦，一路的经历已经让他看清，有生就有死，生者如梦，死者如海。佛陀就这样治愈了他的疯癫和困惑，让他接受了世间的真相。乔达米从迷茫疯癫中清醒过来，他把孩子的尸体掩埋了，然后回去寻找佛陀。走在路上，人生中的场景一幕幕地浮现在脑海。他曾经那么幸运，又是那么的不幸。人生如同翻山越岭，翻过一山还有一山，幸福变得更加遥不可及。人生的出路又在哪里呢？佛陀见到乔达米时，问他是否找到了芥菜籽。他回答说：“尊者，关于芥菜籽的事，我已经明白了。现在请允许我出家修行。”这个时候，佛陀给他念了一首偈子：“当人心中执着贪爱，
对子女和牲畜迷恋不舍，死亡将会带走他们，如同洪水吞没沉睡的村民。乔达弥心头一震，不禁想到，人所贪求爱恋的也不过是水中的月，镜中的花，他们来了又走了，那无边的深情执着的一切，只是徒留心中的痛苦与无奈。乔达弥顿时证悟了出国，加入了比丘尼的僧团。出家之后，乔达弥精进修行。一天晚上，他看到油灯喷溅的火花，顿时领悟到，亦如火焰明灭不断，世上一切众生也都如此，有人生有人死，只有达到涅槃的境界，人才摆脱了生灭。佛陀远远地感知到他开悟的时机已经成熟，于是来找他，并给他念了一首短颂：若人寿100岁，不见甘露道，不如生一日，得福甘露味。指的是人哪怕活到100岁，如果没有领悟真理，还不如活得短暂，却能品尝智慧之果的味道。佛陀的话或许是指穿越人生中的熙熙攘攘，得见正道，体悟真理，才是生命真正的目的吧。听到这几句话，乔达弥立即断除了所有的烦恼，证悟到阿罗汉的境界。在佛经相应部中有一组关于乔达弥与魔王摩罗的对话。有一天，摩罗前来干扰他禅修，这是摩罗最喜欢做的事。怎样干扰他呢？当然是要用最能引起他情绪波动的事情啊。摩罗盘算着，当年他不是因为失去了儿子痛苦的发疯了吗？于是摩罗就在他耳边煽情的细语，问道：失去孩子的你，为何独自忧伤地坐在这里啊？孤身进入丛林深处，你是在寻找什么人吗？乔达弥听到，心想：咦，在这寂静的森林深处，是谁在说话呢？他马上意识到这是摩罗所为，他想引起我的痛苦和恐惧，让我失去定力。于是他答道：丧子之痛已成过去，不再寻求他人的慰藉，既无忧伤也无恐惧，我并不畏惧你，所有喜怒已被割舍，无尽的黑暗被击破，战胜了死亡，我住在无漏的境界。摩罗一听，哎呀，这小妮子心不动啊，一点儿也不怕我呀。他体会到了乔达弥的内心已经没有漏洞可以让他钻进去捣乱了，顿时像泄了气的皮球，无奈地滚走了。乔达弥从一个苦命人成为了一个伟大的修行者，他吃苦耐劳，以苦为乐，以粗衣苦行的生活为荣，精进修行。在释迦牟尼的时代，成为了被佛陀赞为粗衣苦行第一的比丘尼。观众朋友，听了乔达弥的故事，你有什么感想吗？请在评论区分享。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文史大观园，我是雪莉，我们下次节目再见。